魔法笔67，坐火车离开。我不敢相信你们竟然去了中国。我们在那里交了一些很好的朋友，见到了许多很奇妙的东西。我们玩得很开心，但是我们真的该回家了。下次见到你真好，杰克。露露，在新家里好好生活，照顾好自己。谢谢你，希望你们能再来这儿。喂，你把我的魔法笔带回来了吗？你的笔，杰克，这支笔是我的。有回家的汽车吗？我看不清。现在好多了。那我们可以坐汽车吗？不行，我们得去机场看看。航班也没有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去火车站看看。怎样？有火车吗？有，但是马上要开了，快来！是那个吗？那是我们要坐的火车吗？是的，是那个。啊，我们要错过了。Little Fox